推荐电影《年少日记》。原生家庭带给人的伤害到底有多深？成年人需要用一生治愈自己的童年。原生家庭的影响会伴随大多数人的一生。如果在少年时期受到的负面影响没有得到及时的疏导和解决，就会导致许多人需要用漫长的人生来舔舐伤口，等待愈合。然而大概率这个伤口永远不会愈合，它只是暂时不疼而已。一旦因为什么事情导致它撕裂，依旧会痛彻心脾。终于有一部电影能够好好的讨论一下原生家庭与青少年抑郁症的问题了。看了电影《年少日记》，我深受触动。这部影片用非常克制的表达方式讲述了一个十分悲情，结果却又治愈动人的故事。故事并不复杂，由一封没署名的遗书引起，一群看似无恙的学生让中学老师郑 Sir 想起了充满暴力和遗憾的童年往事。他面临着妻子离别、父亲病危的问题，自己的生活一团乱麻，但在学校里依然表现得十分沉稳。一定要找出那个企图轻生的同学，阻止悲剧重现。影片的内核探讨的是原生家庭的伤害和自我疗愈的过程。他的故事不是用情绪浓烈当面直给的方式来叙述，而是慢慢的有层次的从好几个不同时间线向同一个方向推进。当导演用镜头语言一点点的揭露答案的时候，观众会发现跟自己以为的故事走向大相径庭，反转处十分的精妙。我们每个人的身上或多或少都会有原生家庭的影响，都会有父母的影子，不同的家庭环境塑造出不同的我们。如果你曾经遭遇过此类家庭创伤，并在长大的过程中艰难的自我疗愈，就很难不被这部片子打动。因为疗愈的过程往往艰辛而漫长，每个受伤的孩子都走在重新养育自己的路上。原生家庭带来的创伤导致很多青少年抑郁症患者的出现。抑郁症它不是一种选择，受伤的孩子们没有办法躲避，因为那个家是他们不得不回去的地方，除了忍受他们别无选择。可是这并不是他们的错啊，就像片中男孩总在说对不起，但是他又没有对不起任何人。如果家里有任何一位成员或者是学校的老师能早一点注意到他的情绪问题，也许悲剧就不会发生。孩子以巨大的勇气努力成为一个不被忽视的人，而家长的忽视与否定会将孩子建立起来的自信与勇气一点一点击垮。希望家长和老师们在看完电影之后能意识到自己需要给予孩子更多的关注和爱，而不是像片中的家人和学校老师和同学们一样用异样的眼光对待不符合自己要求的孩子。唯愿每一个破碎的人，每一颗破碎的心都能够得到正向的抚慰和陪伴，驱逐掉笼罩在他们身上的阴霾。关于青少年抑郁症的部分，影片中有非常多的细节去描述，这些细节非常的打动我。比如这个片子从一开始就用轻微晃动的镜头展现了人物内心的不安，营造焦躁感，到后期随着剧中人物开始慢慢敞开心房，镜头也慢慢的稳定了下来，以此来表达人物内心的变化。再比如片中男孩最喜欢的漫画 Pirate 里面有一句话一直激励着他，总有一天你会长大，成为你想成为的大人。然而这个漫画的作者却选择放弃了自己的生命，表达出理想和现实的巨大反差。还有片中的男孩喜欢给自己的手偶配音，男主的妻子也喜欢给河马玩偶配音，这都是人物内心在破碎的现实中寻找自我疗愈的表现。编导的人文关怀令人感动，也希望大家能够关心身边人的心理健康，不要忽视他们救助的声音。如果可能的话，请勇敢地将自己的伤口袒露，将自己的伤痛诉说，允许别人来关爱自己。虽然没有人能够真正地做到感同身受，但是默默的陪伴就已经足够了。在生存压力巨大的今天，打工人们卷生卷死啊，抬头甲方低头客户，很难有时间好好关注一下自身的感受。影片里面受伤的孩子可能就是那个曾经无助的我们。电影《年少日记》由尔冬升监制，新人导演卓一谦编剧指导，在亚洲电影大奖、上海国际电影节和刚刚结束的香港电影金像奖上都获得了多项提名。导演卓一谦也拿到了亚洲电影大奖最佳新导演奖和第42届金像奖的新晋导演奖。这部影片将在4月19号公映，国语版和粤语版都有，我看的呢是粤语版，感觉更加的原汁原味，因此也更加推荐观看粤语原声版本。